我看不到弹幕啊，兄弟们，我先关一下再开。可能我刚才步骤做的不对，但是呢，稍等一下，我会给兄弟们解释我刚才为什么有的步骤没有做对。因为这个通灵游戏一个人的捉迷藏，有兄弟说熊动了，你们这是梗吧？又在骗我是吧？我每一场直播做完都会有兄弟说捕捉到画面，听到声音。其实呢，有时候给兄弟们解释不了，但有时候真的，你不要这样总是吓人，知道吧？认为动到了扣个六，动到扣六，拍着自己良心说啊，没动到扣个七。不会吧？你们看到的是不是这个样子，兄弟们？我给你们打一个比方，你们说的意思我懂了，兄弟们，稍等，我给你们打一个比方就知道了，稍等，稍等，兄弟们稍等，我给你们打一个比方，兄弟们不要乱说啊，不要乱这个。稍等。你们看一下，兄弟们，是不是这个样子的？是不是这个样子？假如说这是一个塑料布，我把它握了之后呢，然后把它放到这个地方，你们自己看，自己看，会不会是这种原理？先把嫂子叫过来再说。不是你们这是梗吧？真的在动吗？如果说真的动的话，只有一种可能原理。我们这样分析：第一种就是原理，第二种，你嫂子在动这个熊，但是兄弟们，那么第三种，我就给你们解释了。幻觉、热胀冷缩、盐水和大米碰到一块的时候，它会有反应的。骗我的吧？那我去找你嫂子去了。不是兄弟，我看这也不像啊。
那么我问你们兄弟们，是我吐过盐水之后冻的，还是我没有吐盐水之前冻的？吐过盐水之后冻的，对不对？睡着了？你怎么来了？拿你手机啊？我用你手机，明天给你。睡着了？走，去房间，去房间再说，快点，有点事情。去我房间吧，走，去我房间，去我房间说。他手机还用吗？啊？他手机？不用了，给他吧。用你给他拿走吧。他明天还要上班。好。睡着了吧？你不用了吧？给他吧。让他拿走。走吧，走吧。你送他，你把他送下去，送电梯下去。有人还听到喘气的声音，熊。我把它拿过来。同意烧他的 Q6，同意烧他的 Q6。好，我们烧了他。你们说会报警的。兄弟们，你们这弹幕节奏把我带的，我都不知道你们到底是不是刚才因为我黑屏，你们合起来玩我？怎么了，老公？啊？怎么了？那么烧了的话，你别在这烧，我怕人家说的呢。那这个熊，我总不能放在这个房间里面晚上睡觉，把它放着吧，无所谓，我是不怕的。怕烧了之后，人家明天过来，我老怕人家。无所谓的，放到床头吧。大晚上你让我坐那里，刚才上来一个人，人家看到我们俩在那坐着，然后人家吓得不敢出来了，人家等一下，人家又吓得。说他们有人说熊动了，我跟他玩的时候。动了吗？
节奏吧，每一场直播，哪一场直播没有节奏？给我拿支烟。兄弟们，我现在来跟兄弟讲一下，啊，别再开玩笑了啊。给兄弟们讲一下这个日本的通灵游戏《一个人的捉迷藏》。这个游戏呢，我刚才做了一下，可能有一些步骤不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游戏我以前也没有试过，都是临时说，临时去百度上查，临时做的。那么兄弟们问我做这个游戏，当时心理作用是什么？我告诉你们，这个游戏，虽然说看起来有一点儿戏，但是呢，它又有一点变态。就是说做这个游戏的时候啊，就说我做通灵游戏的时候比较认真。当我投入的时候，我会发现，你做这个游戏的时候就像喝醉了的感觉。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因为我以前喝酒也喝醉过。就你做这个游戏，你做着，你会发现自己感觉真的意识非常的清醒，但是有些事情又很想去做。你比如说我拿刀去捅这个熊，本来我这个人是比较理智的，捅1刀2刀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你明知道该怎么做，你就是想去捅，就是想去使劲的捅。有时候可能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有一些游戏的步骤是某些人编排编写出来的。他写出来这些东西呢，可能他让你剪指甲，让你拿着针缝，让你全程不说话，让你往这个熊肚子里面塞米。他前提写的这些，如果说谁去做的时候，当然一个正常的人把一个布娃娃肚子抛开，棉花取出来，米塞进去，用针缝上。那么你这么做的时候，不用别人说，你自己就感觉自己很变态。对，有兄弟说不是变态是傻逼，但是呢，没办法，变态也好，傻逼也好，至少有你们这些兄弟支持我。你们问我做的时候怕不怕？我今天做的时候我真的不怕，一点都不怕，因为你们都知道，在我害怕的时候我会出汗，我不出汗的时候就证明我一点都不怕。但是我只感觉今天我很冲动啊，就是很冲，不知道为什么按照这些步骤来，很冲动，就好像以前有一些人，有一些会一点法术的人，让你做什么1、2、1、2，做着你人就会出现反应，他这个步骤是一样的。直播间里有兄弟想做的话，自己也可以试一下。什么洞呢？出去烧了。他已经死了，好不好？不是，说错了，他根本就没有生命的。回答你们说的不存在。你看它会动吗？会动吗？会动吗？你们说它动了还是它点头了？它点头了吗？无聊。点头的扣6，动的扣7。我看是动了还是点头了？如果点头了的话，那你们说的有点吓人了啊，兄弟们，别闹啊！点头的扣6，动的扣7。你是说这个熊坐着他自己这样点头了？开玩笑。
兄弟们，这个节奏呢不能乱带啊，兄弟们也不要乱想。但是你说它动了的话，我个人认为是因为这个热胀冷缩的原因。如果说真的见到鬼的话，我不会活的。如果说你们想一下，兄弟们，假如说做这个一个人的捉迷藏，真的会有灵异的事情发生，那么我不会活着啊。后面呢，有人说你做这个游戏，你做完之后要把这个熊烧了，但是这个熊我没有烧啊，我现在还活得好好的。好，我们不谈这些啊，就谈这些通论游戏。其实呢，以前呢，我也经常做这些通论游戏，但是现在呢，我基本上都在户外探险，这些游戏呢做的很少了，很少了。今天呢是在给兄弟们聊天，兄弟们都说我一直在宾馆里面住着，也不去户外了。那么有时候是没办法，那么呢，我和兄弟们聊着聊着，我就说，哎，要不然的话，我们晚上就做一个通论游戏吧，日本的，做一下试一试。当时做的时候呢，我告诉兄弟们，这个游戏80%是假的，20%可能存在一些什么样的原理。但是呢，当时兄弟们都说是假的，所有的通论游戏都是假的。我也知道，你们大家可能都知道，根本不可能见到鬼的。但是假的还是这句话，让你做，你会认为我不做，我做了之后我运气会差，我会变瘦，我会触眉头。他做，他也是这么想的。那么大家都不做的话，我们都知道了通论游戏是假的，但是谁也没有证实过。那么很多兄弟都在支持我，那么我今天晚上就把这个一个人的捉迷藏做一下试试。做完之后，那我给你们讲一下，有很多的通论游戏，并不是说你做的时候你就能见到鬼。有兄弟说了，通论游戏是假的，假的为什么百度有人写出来？可能我现在认为写这些通论游戏的人，他有一定的文化程度，有一定的文化水平，而且呢懂一些原理。他写出来的笔仙、碟仙，我们先说一下笔仙。写笔仙的那个人，他要2个人握着笔，平直的放下去，笔真的是会动的，我告诉你们，真的是会动的。但是呢，我笔仙在家里面给你们做过2次，也解释过，笔仙会动的原理是因为2个人意志集中。你现在兄弟们，大家跟着我一起做。你意志集中的时候，你把手伸直，拿一支笔，你就这样别动，把笔呢放到桌子上，桌子上放一张纸。这个时候你们注意啊，有一个细节，比如说你手里面拿这支笔放到桌面的时候，你手那个时候是不敢用力的，潜意识的不敢用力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用力的话，笔尖就会紧紧的压到桌子上，这个笔都不会动了。所以你很拿捏，伸着手拿着笔，很拿捏的把笔尖放到纸上。这个时候呢，过不了多大一会儿，你自己都会微微的动，因为是这个自然反应，人的身体反应。所以我认为很多通论游戏都是假的。至于说你做的时候为什么会出现一些反应，是因为它存在了一些什么原理，我们说不清的现在。但是我告诉兄弟们，这个世界上88%是没有鬼存在的。录像我现在只有手机，我也看不到录像，等一下我去我贴吧上看一下。有人说我会大病一场，你不要咒我啊。那我也去看一下录像，哪有录像？我阿科巴的贴吧吗？兄弟们，到我阿科巴上看一下，我的贴吧名字叫阿科巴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。我现在也去看。那好，兄弟，我先把直播关了，我也去看。既然你们都这么说了啊，那我就也去看一下。我只有1部手机啊，那我就看一下啊，兄弟们，瓦日你哥刷起来，我就下了，我先去看一下，等一下我再开。风啊，老婆，你怕什么？这是风啊！我是不是下雨了？我听是不是下雨了？你打开窗户看，是不是下雨了？别找我啊！不知道你。
是下雨了吗？是。下雨了是吧？下雨了。嗯。速度这边下雨了，兄弟们，我先关一下，我去看一下啊，我去看。